哺乳期咳嗽吃什么药对宝宝没影响？如恩医生特邀专家樊阳阳，陕西省人民医院产科副主任医师。在哺乳期偶尔有些咳嗽，因为咳嗽它是一种保护性反射，我们可以不做处理。那如果因为感冒引起的咳嗽，孕妈们可要提高警惕了。那我们在临床上可以用一些川贝炖雪梨或者是冰糖炖雪梨来止咳化痰。如果这些效果不好的话，那我们建议大家可以买点川贝枇杷膏或者止咳糖浆，都有止咳化痰的作用。这些都是中成药，它没有太大的副作用，尤其哺乳期的妈妈，她对宝宝也没有太大的影响，我们可以正常服用的。我们不需要停止哺乳，这些正常服药、正常哺乳就可以了。如果一般吃了这些药，川贝枇杷膏呀，或者止咳糖浆，2天还没有缓解的话，就建议孕妈们及时去医院就诊，那就看有没有其他呼吸道的疾病了。